虽然把他亲兄弟明算账，该给你的给你，该让的让啊，该帮的帮啊。不是今天修的，那俺修不起。那成天修毁了。我这个糖葫芦小摊哈，闲着差不多有小半年了，今天把它给收拾一下。妈，你不是又想去摆摊去吧？我到这想去摆摊去了嘞，可以现在没有新山楂，得等到农历9月份新山楂下来之后呢，咱们才能去摆摊去了。我现在把这个摊子给收拾一下子，该放的都放起来，然后把车子给腾出来。本来呢这个架子哈早就该收拾了，这不是想着冬天卖糖葫芦，夏天的话看能不能再找点小生意干干，但是到现在呢也没找到好项目，所以呢拖到现在都没收拾。一看到我这个小糖葫芦摊哈，就感觉特别的温暖。毕竟呢是自己亲手一点点的组装起来的，还有这个蘸糖葫芦呢也是自己慢慢的摸索。虽然说是一个很小的生意，但是没想到自己有一天，经过努力也能干成点事儿。虽说是一冬天哈也没挣了很多的钱，但是零花的话是有了哈。最重要的呢是认识了很多朋友，而且呢也得到了好多朋友们的支持。妈啊，虽然说你让我一冬天实现了糖葫芦自由，但是我现在想起来还想吃你蘸糖葫芦。那别的了，没有山楂现在。到冬天再吃吧，这样太得新鲜了吧？行了。哎呦，好，就搁这卷着吧。毁了，车不走了，这个车搁了小半年，走也不走了。大家看看是不是线路断了？大老板呢？这怎么回事？看他这线也都没断呀。别打，他就找老师去吧，走，咱也弄不好。走，上修车会这样，哥给看你。妈，你上去我推推你吧。不中，你推不动。你上来吧，我推推你了。我上来，长着吧。那我弄了吗？我弄啊，你看。累了吗？不累。我问一会儿吧，你上来。你快点走吧。我问一会儿让大鹏开的。走。还去帮大爷忙嘞。忙完了，咱都一会儿再修。现在给人家修。大爷，等那个车子。又走又不走的。你看你上去你下有没事？不用讲，把这往支开的。我支开了，我在家我看了看，线也没断。俺哥回来看是不是电瓶坏了，给测一下。电瓶毁了。没充电来着，这2天。烟没刚充了。烟没刚充了。这是完全报废了。懂吗？你歇我头了，你这都大了是吧？也慢慢的该学这个本事了。把这个卸了，这个电瓶彻底的严重不行，实际上这3块也都电不举。拿个14的扳子把这2头撕卸了。回去吧你。回去。你不还我的？我回去。基本大爷教会你修车，以后你都车子坏了自己修就行了。好大方。这2个能大了，啥不学啊？现在一多不压身。就是。以后这孩子们都大了，我在这个站着看，也得叫他们动手了，我也不能再动手了。对，我要一动手，孩子们啥时候也学不会东西。这多好啊！这又不用收学费，你看啊，还免费教学。一定塞到这个头来，你要不塞到这个，他要给哪个头接了，他胡弄打着火都着了哈。咋样？我正给你说着嘞，一定把这个线头得塞到这个啊，不能连电。他俩一连都是大活，不怕1万，得怕万一，是吧？他万一2连咋整？这事都得考虑到。好了，搁一边搁吧，搁里头一块就行了。这样上就行了。好了，快记个账吧，老板。哎呀，别再养的多了人家笑。你看，俺每次修车哈，你说不该胎了，有个啥大毛病、小毛病嘛，然后哥也从来都不给俺要钱。但是呢，要是大毛病的话，换大件的话，必须得给哥钱。也不要，必须得给，因为这东西也不是俺哥自己造的，他都是也是尽人家的，是吧？没事。所以呢，就是虽然把他亲兄弟明算账，该给你的给你，该让的让啊，该帮的帮。不是今天修完的，那俺修不起。那成天修毁了，车都修好了，俺哥又来了一个活，俺赶紧走吧，给大家帮上忙。走了，大鹏。那些年也没少麻烦了俺哥哥，然后呢，俺哥哥每次给他钱，俺哥都说那个他能帮人都帮，是吧？他帮不了的话，然后俺们再想法。可能这就是兄弟之情吧，一家人反正就这样。你好我好，大家都好。